这是什么拳？太极！我从来没有听过这门功夫。当然没听过，我创的，没多久而已嘛。才创立不久，你们功夫多则十年八载，短则三年，才会有所成就。你才创立不久，不可能的。这些就是太极拳的好处了，一学就会。我这群徒弟个个都会。 要不要看一下？武当弟子，师父，耍两招太极拳，让逍遥前辈指教一下。是。小朋友们，想不想学？动作简单，强身健体，一学就会，一起练，好不好？ 就是被这种拳打败的吗？你想不想学啊？想学，我可以教你。不可能的，不可能！连一个小孩子都能学的拳，竟能打败我？不可能的！